这一篇跟大家介绍的是如何调整制定功能表项目。首先跟大家介绍的是调整第六个区域制定功能表项目，在工作列空白的地方按下滑鼠右键，选择内容，选择开始功能表，选择制定。在这边可以选择常用的资料夹，现在选择下载，点选已功能表显示，将文件改成已功能表显示，按下确定，按下确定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出现了下载这个资料夹。文件这个资料夹变成可以显示子资料夹，还有资料夹里面的档案。下载也是一样。现在我们将开始功能表调为预设值，在工作列空白的地方按下滑鼠右键，选择内容，选择开始功能表，选择制定，选择使用预设的设定，按下确定，按下确定。开始功能表已经设定为预设值了。谢谢。